Hello， 这里是子物，今天分享我的化妆辅助，就很便宜但有用的小机器呢。开始吧。首先妆前要用 Revlon 去油神器，因为出油真的会影响底妆服帖度。然后它是一块火山石，效果就跟吸油纸是一样的，瞬间吸油。我刚洗了脸，如果不洗的话，效果会更明显一些。而且它可以重复利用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然后电动上妆仪，也叫电动粉扑，1688上20块钱买到的，它可以非常高频的震动，我觉得完全不智商税。不知道你们用没用过美容仪的导入功能，就跟这个质感有些像，要把粉底液导入皮肤里的感觉，所以上完很服帖，而且不容易脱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 get 到？这种仪器有上百块的，我觉得没必要，但这个20块钱大家应该能接受，而且它是真的好用。对。电动修眉刀，1688上6块钱一支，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可以修眉毛的细节，就比如你想修一个小弧度，或者把尾巴修尖，它都可以做到。然后我眉毛最近刚修完，看不太明显，我用手毛示范一下吧，就这样贴着画圆，转一会儿就干净了，我觉得很值。然后避雷一个电动美妆刷吧，跟刚刚那个粉扑是一个牌子的，但这个很不好用，它没有办法把粉底液均匀刷开，就很离谱，我试了好几个粉底液，它都刷不开，而且它要80块大洋，完全不值得。电热睫毛夹，这个已经出镜过很多次了，1688上9块钱能买仨，超级好用。我这种手残都能夹出太阳花，等10几秒它就热了。对，就这样夹一会儿，我把另一只也夹一下，超级方便快捷，而且一整天都很翘。就用了它之后，我才明白睫毛的重要性。最后睫毛梳，这个我也很常用，因为再好用的睫毛膏也可能让睫毛粘连，这个时候用它梳一下，妆感会更好，然后眼睛也会更舒服一些，就能起到根根分明的效果，很推荐这个小东西。好啦，今天分享的都是我的宝藏，就说到这里吧，拜拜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。